爱你，我心已属于你，今生今世不离。卷起袖子弹吉他，苏嘉全大秀歌艺，现在有机会再听到他浑厚嗓音，连高雄市长陈菊也将高歌一曲。高唱孤女的愿望已经不稀奇，这次陈菊准备新的主题曲要带给大家惊喜，说市长陈菊开金口，连蔡英文也将献出歌唱处女秀。他从来不唱歌，但是这一场他非得为我们高雄市来献身不行啊。因家高雄竞选总部举办小英草地音乐会募款，还请来苏贞昌和于天大咖进出，每张票券3000，目标3000万。而经费同样拮据的还有国民党。马吴现在他的经费短缺，所以我们都发起小额捐献，100、1000，民众自动乐捐。马吴竞选总部缺银弹，也想办募款参会，用1999的谐音打算办350桌。可惜主角马总统时间瞧不拢，临时喊卡。要在南部办哦，虽然你是1999，即使1000块，我认为难办。盼了好久的募款参会，因为和总统候选人辩论撞期，只能顺延。蓝营立委候选人就怕阵前打仗缺银弹，让选情雪上加霜。三立新闻黄家平、黄大卫高雄报道。